发烧、感冒、鼻塞、嗓子疼怎么办？今天教大家几个手法，不用花钱的，可以不去医院，辅助或者说帮助你缓解这个退烧、缓解嗓子不适、缓解鼻塞症状的，特别是针对于孩子啊，你可以用用啊，成人也一样的啊。如果说发烧了，辅助退烧，来，在这里往上推，200到300次，清天河水，可以抹点这种油给孩子，然后呢，退6伏往下去滑，退6伏200到300次，哎，左右手交替着来，这个是辅助退烧的。啊，鼻塞不通气儿，迎香穴，哎，去按压1分钟，按揉1分钟，然后这里攒竹穴有点胀啊，按揉1分钟，然后印堂。